轻轻快快的进去啊，如果有什么贵重物品的，一定要随身携带啊。不是咱导游，带路的，都是黑导。那个我们已经批评教育了，刚打电话已经沟通了。填这张入境表，我就要被遣返。可是现在我已经在高雄的博二文化区享受夕阳了。说不填这张入境表，我就要被遣返，或者是我又找空姐多要了一张。可是现在我已经在高雄的博二文化区享受夕阳了。事实就是在我填了名字以后，发现了上面的国字，所以有点不爽，就撕了它。我是持有香港护照，因此入境的时候完全没有人检查这张卡，我就这么直接来到了高雄。大家可能会觉得不可能吧，但事实就是这样。